鬼爷帮了十号这么多，十号回报了鬼爷什么？古天阁的开山祖师鬼爷仅凭一缕执念便可手持断剑斩尽下界强者，只是看似强大的鬼爷实则却有着一段不堪回首的往事，这段过往使其从一代天骄变成了一个只会呼喊无知剑的鬼魂。好在后来的十号相助，鬼爷这才找回了自己的记忆。鬼爷见十号天赋异禀，所以后来才数次出手避免十号走上修行的岔路。那么鬼爷帮了十号这么多，十号回报了鬼爷什么？一、复活神藤。古天阁初见之时，身为开山祖师的鬼爷便将自己从上界所带来的神藤栽种到古天阁之中，此后的岁月里，神藤受古天阁弟子供奉，很快便成为了一只威震荒域的祭灵。也正是这根神藤的存在，古天阁的道统才能从上古延续至今，神藤已然成为了古天阁的象征。只可惜在十号加入古天阁不久以后，这根神藤的生命力便已经走到了尽头。为了履行当初与鬼爷的约定，神藤直至生命的最后一刻都在保护补天阁。在神藤陨落的那一刻，一直疯癫的鬼爷居然破天荒地清醒了过来。为了夺得固有所留下的种子，鬼爷宛如神魔一般重创了无数强者以后才夺得了神藤的种子。拿到神藤的种子以后，鬼爷便将其随机送到了荒域的某个角落，并告诉补天阁的幸存者们，神藤新生之地便是补天阁重建之地。也正是这句话让十号一直在寻找神藤的下落。后来直到柳神帮忙，十号才找到神藤的种子。在十号的恳请之下，身为植物系大能的柳神也是出手，让神藤获得了新生。二、扶持补天阁成为下界巅峰道统。神藤获得新生以后，十号便如鬼爷当初所言，在原地建立了一个新的补天阁。新补天阁成立以后的第一件事便是复仇。十号带着昔日的同门一一拜访当初那些前来覆灭补天阁的道统，在十皇身份的加持下，那些道统无一幸免，基本上都被他们一一清算了。而后来补天阁在十国的全力帮助下，自然也是成为了下界最巅峰的道统。即便下界大劫过后，还有一部分道统比补天阁更强，但他们后来都被复活后的十号一一覆灭。三、寻到残害鬼爷女子。七神下界之时，鬼爷曾帮助十号斩杀了一位来自天国的神明银翼，但此战过后，鬼爷心中的执念也是逐渐散去。临别之际，鬼爷向十号讲述了自己的往事。鬼爷本是补天骄的一位天骄，但他却因爱上了一个天国女子而沦为弃徒。不曾想，这位天国女子后来不仅没有与鬼爷私奔到下界，反而还带领超凡强者将鬼爷围杀在下界。鬼爷临终之前最大的心愿便是找到这位女子，与其做个了断。只可惜鬼爷如今已经击杀了一位天国之人，他的执念已然无法再坚持下去，这个心愿也只能随着他消散在天地间。言者无心，听者却有意。十号此后一直铭记着鬼爷的心愿，时刻在找寻残害了鬼爷的天国女子。直到十号有足够的实力打上天国之时，他才从众人之中找到了这位女子。为了替鬼爷复仇，早已经不使用断剑的十号久违地拿出那把断剑，将天国女子击杀，如此便了却了鬼爷心中最大的心愿。四、覆灭天国。天国组织与十号之间可谓是积怨已久，当初他们为了下界刺杀十号，不仅血祭亿万生灵，而且还害死了鬼爷，就连十号都差点在下界陨落。十号来到上界以后，天国组织更是开始对十号的家人出手，为了能扼杀十号，天国之主甚至在仙谷秘境之中亲自动手。种种仇怨叠加，十号与天国组织之间几乎已经不可能和解，即便不为鬼爷，他自己也要找天国算账。最终在十号强横的实力之下，强大无比的天国组织也是被其一路横推。